关心山竹，台风来搅局，紫冠菜农一早趁着好天气赶紧采收。因为上次是823的水灾嘛，然后到现在已经差不多15、16天了，所以这个也是。 那时候开始播种的。空心菜原本要18天才能收成，不过台风要来，菜农提早采收，减少农损。几斤果？大哥，大哥，一村一百多，一村一百多。就是这几周的好雨，家庭主妇对蔬菜涨价很有感。涨很多，盐水之后，比如说像平常一颗大概25左右。 大概5、6倍。最近还会买菜叶类的吗？不会。为什么？贵啊。贵啊。对啊。所以最近都吃什么？最近哦，今红萝卜那之类的。对叶菜的民众迟迟买不下手，大雨过后叶菜类价格至少涨了2到3成。都饮料饮料的啦，哎，哎，那两个。 看来台风要来，这波菜价暂时还降不下来，民众可选择根茎蔬菜类，像是马铃薯、红萝卜来取代。大爱新闻王昭忠高雄报道。